哎呦，冷死了，冷死了，冷得我都感冒了，这鬼天气。你这个情况啊，要补一补。嗯，不是，你谁呀、你怎么在我心里自己看一看？秋日进补，适合喝鸽子汤。哎，不是，你到底谁呀、哎，这不是有玩家说嘛，秋天了，他也想补一补啊。饶命！饶命！饶命啊！饶命啊！那你还割不割了？不割了，不割了，我这就更新，哎，我这就更新。嘿，大家好，又是好久不见啊！不知不觉就来到了秋天了，你们最爱的季更 UP 主他来了原本呢，其实计划第11期开发日记是向大家公布游戏发售日的一期视频，也就差不多在游戏发售前的倒数第2期开发日记。没想到天有不测风云，从8月起连续3个月没有下发一个游戏版号，着实有点打乱我们的节奏啊。不过我一直相信啊，塞文失马焉知非福的道理啊，所以我们也相应的调整了我们的开发计划。那么这期视频呢，就是来和大家分享一下这3个月里微光之境又新增了哪些内容，我们又有哪些重要的决定。那么这一次开发日记啊，我们参加了 B 站的独游之星评选活动，大家的每一个点赞，每一个投币啊，都将会是神圣的一票。那就拜托大家这次一定啊，帮助微光之境在众多的参赛作品当中获得一个好一点的名次。TT 在这里先谢过大家了。那么惯例上目录。首先来说一下试玩版啊，在上次 Steam 游戏节之后啊，我们收到了非常多的反馈意见，也有很多来自各个国家的老外发邮件啊，希望我们可以增加更多的语言。那最终呢，我们在10月完成了额外的6国语言的本地化啊，现在我们一共支持9国语言了。另外呢，我们对试玩版当中啊一些有点描述不清的部分剧情和交互的流程做了一些优化，然后上架了 WeGame 和方块平台的试玩版啊，也参加了 WeGame 举办的游戏之夜的活动，收到了很多新玩家的反馈啊，非常的感谢大家。我们计划在游戏正式上线之前啊，会再更新一版试玩版啊。虽然试玩版的流程内容不会有变化，但是会加入我们新开发的内容以及我们打磨优化的细节啊，大家可以期待一下未来试玩版的更新。那么在收到了非常多玩家对试玩版的反馈意见之后啊，我们当然也是会总结并计划有哪些是需要我们进一步去优化迭代的。那今天就跟大家来分享一下啊，我们究竟优化了哪些内容。首先讲打击感比较弱，特效不够好看的问题，我们完全重做了主角的攻击特效，增加了符合微光属性的这种小细节
原先的特效呢比较气态，现在的特效突出了划破空气的这种力度感。这里要特别感谢一位朋友的帮助也让我学到了不少特效相关的新知识，才有了我们新的这一版主角的攻击技能特效。在打击感方面呢，我们增加了2个小小的优化。第一个优化是现在在打中怪物之后会有一点闪红的效果提升命中的感觉。第2个优化就非常重要了，因为 Spine 它其实是一种骨骼动画，它支持一种叫 Screw 的变形效果。那我们增加了根据技能的击退效果和打击，让受击的怪物会有被打的扭曲感。同时我们还增加了一点击中之后的缩放变形效果，而让怪物被打中的效果更加的 Q 弹。我们来看一下修改前和修改后的对比视频。第3个优化的地方呢是音效有很多玩家反馈音效好像不太全，有些地方音效也比较单薄。音效这个东西真的只能靠堆量来补充。那像我们新做的祷告钟楼的地图当中每一种怪物我都专门制作了对应的音效算是比之前量大了很多了。之前缺失的音效我们也会不断的做补充。但是我还是想说一声因为游戏的开发、关卡、特效、音效都是我来做，真的我已经感觉到分身乏术了。我只能说尽量我做到该有的音效它都有。那求求大家也不要把我们和那些超级大的团队做的大商业作品他们的细节量去做比较，这个真的是没有可比性的，谢谢大家了。第4个优化呢是按键相关的优化。在试玩版的反馈当中，有不少玩家都反馈你们的 PC 端应该支持改键。那确实我们也觉得改键是一个很重要的功能，但是听起来它好像是个很简单的功能，实际上它的开发是非常的复杂的，因为背后可能引起各种各样很奇葩的 bug 出现，需要很长的开发和测试的时间。那原本我们其实是计划在 EA 版本上线之后，未来的免费更新中再支持改键的功能。那么既然现在发售日期因为版号的原因有推迟了，那我们就决定把改键加入到 EA 版本的开发计划当中，在 EA 上线的时候就支持改键。除此之外呢，其实我们还做了非常多根据玩家的反馈意见和反馈的 bug 对游戏进行的修复和打磨，那这里我就不再一一列举了。大家如果还发现有其他的 bug 或者是其他的改进意见的话，欢迎发送到这个邮箱当中来，我们每一封邮件都会看的。然后就是大家最关心的部分了，也就是这段时间我们究竟做了哪些新的内容。首先呢，我们回过头去迭代了祷告钟楼原有的关卡内容，对它做了非常多的改动。那我自己制作游戏的关卡的时候有一个算不上方法论的一个做法吧。每制作完成一个关卡之后我不会直接开始把它细化到上线的品质，而是会直接开始制作下一个关卡，而让自己的思路从原先那个关卡的思维定式当中先跳出来。当然并不是说我就完全放着原来的关卡不管了，而是会时不时的回去玩一下，记录一下我觉得不舒服或者是不好玩的地方。那当下一个关卡的雏形已经完成之后我会再回过头针对之前记录的问题，统一的对之前的关卡进行深入的打磨，一直把它打磨到上线的品质。那打磨的过程也是挺折磨人的，不过看着关卡体验真的在一点一点变好的这个过程这个感觉真的还是挺开心的。那么这次呢，我们在制作棱镜高原的关卡之余就回过头迭代了祷告钟楼的关卡内容，修改了部分关卡的结构和地图的连通性增加了钟楼背景那种呀的那种环境声，还加入了时不时楼体会抖动落成的那种效果增加了场景的沉浸感。关卡的部分呢，我也在各个地方设计了有意思的隐藏和互动坏心眼的学者也会在钟楼当中放不少捉弄我们小奇罗的机关，奇罗的2技能光锯也会在钟楼的地图当中大放异彩。而关于钟楼的怪物部分，我们也进行了很细致的迭代，同时我们还增加了一个新的 BOSS。
没错，原本只有一个逃生关的钟楼，现在也有一个独立的 BOSS 了。那这个 BOSS 究竟是什么存在？它是否能解释钟楼中出没的大量机械怪物的原因呢？这个问题就交给大家亲自去解开了。除此之外呢，还有主角的新能力。完成了祷告钟楼的全部流程之后啊，奇罗将会从学者的魔法书中学会二段跳的能力。没错，奇罗真的是会二段跳的，大家不要再问我们为什么不给主角加二段跳了，只是时机未到，好吧？那么关于祷告钟楼的更多细节啊，我在这里就不过多的剧透了，等游戏上线之后，欢迎大家亲自来体验。然后是游戏内的世界地图。试玩版的反馈当中啊，有不少玩家说啊，你这个试玩版我会迷路啊，你怎么就不加一个世界地图呢？世界地图我们本来就肯定是要支持的，只是说我们试玩版当中还没有开发完成。世界地图听起来也是一个很常见的功能啊，但是具体它的设计还是有很多值得思考的问题存在的。我们常见的类银和战士恶魔城的游戏啊，通常会有这两种地图类型，一种是主要展示地图的矩形外边框和其他地图的连通关系，一种呢是以展示地形的形状为主。对我们来说，我们想要保留一些地形形状的神秘感，而不显示太精确的地形，但是又想让玩家很清楚的知道，有多少地图和我现在所在的地图是连通的，它们又大概在我现在地图的什么方向。在此基础上啊，我们还希望这个地图的美术设计啊是符合我们游戏的设定的。所以经过了几次的实验和迭代之后啊，我们决定采用这种类似星座图的地图显示方式。然后呢是传送点，相信大家肯定不希望后期一直在跑图的过程当中，所以传送点当然是一个很重要的功能。早期的设计当中啊，我们是把传送点设计成巨大的镜子啊，主角进入镜子就可以实现传送。但是我们总觉得存档也是镜子，传送点也是镜子，好像没有什么新意，但是也没想到一个很好的创意啊。那上期开发日记当中我提到过啊，我们决定把棱镜高原改成了拔地而起的浮空岛。那么问题来了，如果这个传送工具能够去到浮空岛的话，那么它显然不是一个魔法类型的工具，就是一个会飞行的交通工具。所以我们就设计了一个体型巨大的猫头鹰作为游戏中的传送交通工具。传送点会出现在一些重要地图的附近啊，大概长成这个样子。有一种初级侠财通人复行数十步，豁然开朗，土地平旷，屋舍啊！那么问题又来了，玩家首次乘坐猫头鹰出发到棱镜高原，究竟是从哪里出发的呢？在我以前的开发日记当中有露出过那个场景的画面，不知道大家能不能猜到？给大家5秒钟的时间，5、4、3、2、1，没错，玩家就是从祷告钟楼的那个能够看得到远处的棱镜高原浮空岛的露台，乘坐猫头鹰出发了。然后就是上一期开发日记当中啊，我遮遮掩掩的棱镜高原的地下部分，我尽量只挑一些不剧透的部分给大家分享一下。首先是这张地图啊，中间有一个神秘的雕塑啊，这个雕塑将会是游戏全流程中非常重要的机关之一。拥有某种美好品德的人啊，触摸雕塑之后可以解锁对应的神秘房间，获得特殊的灵魂加护。那这些灵魂加护呢，可以提升奇罗的战斗力，而且灵魂的收集度也将会直接决定游戏是否能够达成真结局。所以如果你想达成真结局的话，请记得一定要多多完成支线任务，为主角带来更多珍贵的美好品质。然后就是怪物了，地下区域的怪物啊，相比之前的怪物有了一个新的机制，叫做共享仇恨。如果一组怪物中有一只发现了目标，他也会立即通知自己的队友一同进行进攻。那应对的方法自然就出现了2种，一种是趁对方还没有来得及通知队友的时候，就先完成快速的击杀；第2种就是用你高超的技术同时迎战多个敌人，我一个人就是一支军队啊！这时候根据你自己喜好的战术来搭配合适的近缘，相信一定会有奇效。
肯定有观众又会说了，有了新的地图，当然主角应该会有新的能力了。没错，在棱镜高原的地下区域，主角会学会他的第3个攻击技能。这个技能呢，我们目前已经完成了80%，还在进一步的打磨细节当中，就留到下一次视频再跟大家分享。那这里呢，我可以透露2个小小的线索，大家可以凭我的表现猜一猜究竟是一个什么样的新的能力。那第一个是一个拟声，这是第一个小线索。然后第2个线索是这是第2个线索。那大家可以在弹幕里猜一下新的技能究竟是一个什么样的技能。在上一期开发日记当中我曾经透露过，棱镜高原的地下区域是会有一些黑暗地图的玩法的。在这些地图当中借助会发光的镜圆的能力，可以照亮部分的视野。那主角的攻击因为是微光之力，所以也能够产生部分的视野。在这样的黑暗地图当中，可以活用镜圆和攻击来寻找道路。那点亮黑暗地图当中分散在各处的引导之光，可以恢复地图的照明。那如果你把所有地图的引导之光都点亮之后，还会有特殊的奖励。最后呢，我们来说一下棱镜高原的地上区域。那这块区域目前我们还在制作当中，完成度还比较低，不过可以给大家看一下目前正在制作中的部分场景图，就当是尝个鲜吧。不知道大家有没有注意到，我们这期视频的开头 PV 的结尾，和往期有那么一点点不一样。我们的小绮罗往前行走，然后看到了一面巨大的镜子，镜中映照出了一个好像有点熟悉却又非常陌生的身影。它看起来和绮罗长得非常的相像，却又有那么多的不一样的地方。虽然这一段场景非常的昏暗，但是应该也能看出它是我们棱镜高原场景的一部分。那么绮罗究竟在棱镜高原的什么地方会遇到这一位角色，又将会有什么样的故事展开呢？那就请在正式版本当中敬请期待咯。众筹，一直以来都有很多小伙伴私底下来问我，你们众筹什么时候开呀？你们众筹里面到底有哪些周边？那这里跟大家汇报一下吧。其实我们众筹的计划早就已经设计完了，那目前正在和合作的厂商呢进行不断的打样和修改。相信大家也都很清楚，一款好的周边它总归是要经过非常多次数的修改和迭代，才能做到比较完美的程度的。虽然说目前这些周边都还在不断的修改当中但是有2款我目前可以给大家先小小的透露一下，看一下它们究竟是什么样的周边。那首先第一个是绮罗的金属徽章，可以看到这个金属徽章周围是这种金属电镀色，中间呢是用珐琅漆做的彩色上色，还配有一点点闪粉的效果，不知道大家能不能看得到。那目前呢，这一款金属徽章已经是打样的第2版了，但是我们还对其中有一些部分不太满意，所以现在还在修改当中。最终正式推出的时候会不止绮罗这一个角色，它将会是一个徽章的套组会有好几个角色的。然后给大家看一下第2款，是我个人最喜欢的一款周边虽然它也没有完全完成，对吧？它就是微光之境的纸雕灯。可以看到它就是这样子一个木纹外框的外形，当中呢是这种激光切割的剪纸造型的纸雕。那么最大的亮点还不在这里，最大的亮点是把背光灯打开之后，我突然不知道该说什么了。可能这种美丽也是很难用言语来表达的，大家就用自己的眼睛来感受就好。
那么能给大家看的周边打样啊，目前也就这2款了。如果大家对其他的周边感兴趣的话，也可以加一下 QQ 群啊，我一旦拿到了新的打样，都会在群里偷偷跟大家分享一下。那么关于众筹的开放时间啊，目前确实还没有确定，因为这个也是和版号和游戏上线时间是有关的。那众筹最合适的开放时间呢，是游戏上线前的1个月到1个半月这样的时间，这样才能有足够好的宣传效果。所以也请大家多多期待我们的好消息吧。然后就是大家喜闻乐见的福利回馈环节了啊！每一期开发日记我都要寄出一堆包裹，这一期的奖品也和往期一样啊，会送出《微光之境》的主角奇罗的亚克力立牌，还有《微光之境》的明信片1份。当然还有最重要的，也就是《微光之境》上线之后的免费领取资格，这样一个周边的大礼包。这次呢，我们将会抽出3位幸运的小伙伴，获得这样一份奖励。那参与抽奖的方式，看这里。除此之外，我还会在《微光之境》的 QQ 讨论群当中也抽出2位幸运的小伙伴，所以一共将会有5位幸运的小伙伴获得这样一份奖励的大礼包。你会是那个欧皇吗？那就赶紧加愿望单，验证一下自己的血统吧。有非常多的朋友私底下问我，你形容一下自己开发游戏究竟是一种什么样的体验？那我想说，做游戏并不像多数人所想的那样，是持续的在一种快乐和兴奋的环境当中的。也许刚开始做一款游戏的时候，你确实会有这种感受，但是当你过了心血来潮的那个阶段之后，99%的时间，其实你都在和茫茫多的琐碎事物不断的斗争。那这个过程很煎熬，有时候甚至会觉得仿佛看不到头，但是仍然会有那1%的时刻啊，让你品尝到一丝很特别的快乐啊！这种快乐就像你在阴霾天的夜空里面看到了一颗不小心透露出来的星星的微光那样，但仅仅凭着一丝丝的快乐，就足够让我们在战斗很长的时间。没办法，谁让我们是最热爱游戏的那群人呢？也非常谢谢屏幕前的你们，是你们的陪伴陪我们一起走过游戏还未诞生的每一段艰难的时光。那我们下一期视频再见，拜拜。